这样子哈，大概可能临床上哈，我想大家在看临床之后啊，就是一个 case 来的时候，那个 shoulder 的 case 哈，他会讲他肩膀疼痛来了，那大家可能会从哪个去看哦？那至少我们在这里哈，其实临床上我在想说，其实我们都会做 history 嘛，那我们也会做 visual information 嘛，哦，那我们再会去做一些什么 spatial test 啊，哦，然后各式一样 range of motion。测量啊 ，strength 啊，那其实我觉得我们在最快的方式，我其实有时候都避开这些，因为你这整个测量下来，其实时间有限的，临床上面时间有限的。我有时候我们其实是从方形最快的方形下手，那以修的方形是我们最多。好，我们现在看的就是，我手就叫他做一个 hand to leg 我叫他看一次，看能够做到这样哦。那另外一个是 hand to leg， 看他背后能够做到哪里。那还有时候是为什么到 upper distal 去做后面的。这几个动作其实什么就非常的function。